我们在这边考虑积分的区域，假设是一个三角形的情况，我们怎么样处理？那么我们考虑这个例题，这个例题它的重积分的区域 Omega 的话呢，是这个三角形。好，我们首先要算这个重积分，第一件事就要把它改为叠积分。那么我们来写，把它改为叠积分的话呢，我们的话呢要很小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很多同学的话呢，都把这个叠积分这个区域三角形的区域，三角形的区域把它写为 x 的范围是零到二 ，y 的范围也是零到二，这边写零到二，零到二，这样的写法绝对不对的。因为这样的写法表达的是一个正方形，那么我们现在要看的是三角形，那要怎么看呢？我们要用复比定理来看，这个 x 的范围我们很确定的它是零到二，我们写下去。y 的范围，同学的话呢就要注意了 ，y 的范围 ，y 是由下到上，由下到上，同学看，由下到上。下这条线，下到上这下的这条线，仔细看哦。y 的范围，这个是 y 等于这个条线的名字叫做 y 等于零，这条线呢，它过零零二二，所以这条线叫做 y 等于 x， 这是 y 等于零。所以我们这边的范围要怎么写呢 ？y 的范围要写的是 y 等于零。到 y 等于 x， 绝对不是二。二的话呢，是一个水平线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开始来计算它。零到二先写，先做内层。现在对 y 来积分，三 x 平方跟 y 没有关系，所以直接加一个 y。二 y 呢，就变成了 y 平方了。范围 y 等于零到 y 等于 x， 所以这边写零到 x。下一步就是把 x 带进去，零带进去。现在 x 带进去是外面先写了再说。x 带进去就变成了三 x 的三次方，再加上 x 的。二次方，现在零带进去，零带进去，通通都是零，所以我们就不要去理它了，直接就积分。现在对 x 积分，好，我们看三次方就变成了四次方，前面要补上一个四分之一，这边是三，我们就写三，再加上。这边 x 二次方就变成了 x 的三次方，前面补上一个三分之一。好，范围是零到二，来继续计算下去。这边二带进去，二的四次方是十六，十六除以四是四，四三十二。这边是三分之八。所以这是三分之三十六加上三分之八，所以答案是多少？等于三分之四十四。这个意味着说，这个。在空间中的双变数函数，在这个三角形之下所围出来的体积是三分之四十四。